台电发挥巧思，用废弃的木栈板改造成木桌椅，还有精美的兰花艺术品，也将退役的用电材料艾子变身成花器和灯座。为了推广循环经济，台电基隆区营业处结合许多地方团体一起发挥创意来响应。艾子就是绝缘体啊，那我们怎么样把这个旧艾变成新欢？你看，变成一个很棒的一个这个花瓶啊，花器。那所以呢，这个循环经济再利用真的是很棒的一个巧思。它也是用亚克力啊，用亚克力啊这样慢慢画。那当然，这也是我们乐林班哈，中山乐林的这些学员在老师的领导之下哦，把它画上，很美啦。好厉害！对，废弃物的艾子就是我们电杆上的一个灯泡那种，应用粘土一片一片的。我们这一次是配合刚好多肉植物，然后一片一片的做完了以后，然后把它架在这里，然后直接再铺个草皮，它就可以完成一个非常可爱的作品，然后放在家里做装饰物。台电公司一向对于环境永续相当的关注，所以我们一直都有环境业串联系列的活动。今天在这个主场叫做循环经济一起来，那么我们关注三个面向，首先是这个循环再利用啊，各位看到我手上的这个是我们在电杆上装置的避雷器，当它工程身退以后啊，你看我们经过这个精心的制作，我们把它做成基隆意象、台电意象的这个文证啊，在今天要来赠送给所有的嘉宾啊，做抛砖引玉。那么另外我们今天也有很多像这个木栈板，我们就可以把它这个叫做鬼斧神工，把它做成很好用的这个家具啊。我们希望今天你能够在这里义卖我们的所谓的木横杆啊，所以木栈板啊，还有艾子，他把它做二手的在利用。所以每一个你去看他们的巧思，那那原来的木横杆那一片一片都已经是鼓起来、凹起来，要快要抬不起来，那大概是只能够拿去破作废的那种，他可以把它抛成可以做椅子啊、手机架、口罩盒啊，甚至还可以做那个我们讲的拉筋板。那刚才他们那个整个盆栽那个巧思更厉害，哦，那个一看就是要非常非常的用心。那也是同仁他有这方面的专才，所以他把这些已经是几乎是没有用的这些废物，再把它二手再利用起来。今天他们这个活动我觉得非常的棒哈，就是一些废物的利用跟循环经济的再利用，我觉得这是全民都应该要一起来共襄盛举的。结合各项表演以及废弃物再生的文创品及二手物品义卖，吸引许多社区大小朋友来寻宝。台电基隆区营业处也将义卖所得全数捐赠给华山基金会。就我希望能够借由带领大家来体会，那么珍惜怎么样利用我们的资源。那么今天活动我们也有举办了为二手新的物品找到新主人的这样活动。那么我们跟华山基金会还有我们协和电厂、协和施工处一起来合作，那么今天的义卖所得再加上我们平常的公益支出，上看六位数，要来捐赠给华山基金会，来共同做更多公益的事情。那这次的循环经济的议题，然后让我们的这个服务经费呢是可以也得到这个帮助的。那这次的循环经济啊，其实都有很多台电这边的一些老旧物品，然后做一些再生利用。那华山基金会其实也有一句口号，就是当我变老，请你爱我。所以我们这个老宝贝呢，也是需要大家来关注关爱，所以也多谢大家的支持，这样子。一二三，循环经济一起来。这场循环经济圆游会也邀请民众写下给台电的一句话，挂上祈福卡。透过这项公益活动，台电期盼将永续再生的观念传递给所有民众，共创用电与环保的双赢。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